hey, 大家好，哎，大家好的广东话，这是广东话还是香港话？哦，天哪，我搞不懂了，好吧，我们就直接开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白，今天我们要去拉庄，我们天堂猎人。哎，我的屁股是绿色，哦，不是，这是我的披风了，不要乱讲话好吗？我想说给各位看一下我现在的这个场景，你们看我现在已经越来越，怎么讲，越来越胖了，我的感觉上我好像准备去太空哦，我这个装备真的是越来越，就是。有什么硬装什么，你们懂我的意思吗？就是各种科，我发现我的小绿色的披风会飘，虽然它只是加了一点移动速度而已。对，你看，它还是很厉害啊。对，还是把头盔穿起来吧。我们今天要来打造我们最后升级装备的道具，就是我们在上一集有提过的庄家改造器，没错，这就是我们的最后的装备了。对，一旦把它打造出来，我们就顺便连同这个，有没有？我想要装保护投射物保护跟保护，好像一个是近战嘛，一个是远距离。那我觉得我装两个保护衫跟两个投射物保护，这样怎么样？然后爆炸保护我觉得用不太到，因为爆炸应该就是指类似 TNT 啊、苦力帕之类的，应该是这些。对，我觉得这两个保护比较重要。我看一下怎么做。还好我们上一次钻石很多，所以我们就做两个，然后来做两个保护三跟两个投射物保护，来保护自己的身体。好，我们把这台机器就放在，我现在发现一件事情，我房子盖太大了，我上面根本用不到啊。而且这里好暗。对啊，这里很少用到。天哪，我盖那么大干什么？真是拿来欠租。有没有要租我房子啊？大概一半以上，我租你一个月15万好了，不要脸，开玩笑的。好，那我们就把这个机器给装在这里好，反正空间很大，没关系啦。这样，这看起来很普通啊。OK， 哦，他都帮你安排好了，所以他需要电吗？OK， 好，来初体验的看一下这个机器是怎么运作吧。安妮，然后我如果说这个要保护衫。哦，是花费经验值，然后直接丢就会得到，是不是？有有保护衫有了，它有外加保护衫，那我可以再叠一次吗？啊，不行，那叠别的，可以可以这个可以我可以一个，我可以附保护衫、投射物保护跟爆炸保护衫，应该是这样的意思吧？所以我一个装备我可以附两个模，然后是自己定义的，自己制定的。还不错那我就每个都给弄到满啊，当然这样子就有保护衫嘛，然后再继续保护衫、投射物保护衫，还不错。那我这个系列的装甲在身上去有一个叫做 MK2 能量装甲胸甲，这一个道具我其实不知道怎么做。这个好像是从其他的动力服升等上来的，对不对？像反抗军胸甲这些，MK2 能量胸甲好像比较厉害，这好像是最后的装备吧，但是它没有合成表啦，没关系，这个我再想办法研究看看呀。没有错的啦，现在的我啊非常的无敌，没有人碰得到我，金刚不入啊。现在我就来看看，应该不会扣血吧？嗨，是啊，不对，按错，对不起。嗨，是，来，我们开始吧。想跟女武神干嘛？没事，是挑战人家，不是你们想的那样哦。哦，我的那个，哦，我能看他拉砍下，我会不会扣血？哎，会，可是我补很快，大力一点 ，please。哦，他还有旁边的小球一起围殴我，我可以。哎呦，你这个女武神会超能力，哇！女武神，你好弱，我完全不用担心你耶，你这个对我现在超硬，你根本打不动我啊！谢谢，你是一个真正强悍的战士啊！当然，我已经欺负过很多只了，我不知道是欺负到你亲戚还是谁啊？因为女武神应该大部分的女武神都是有亲戚关系的吧？就是啊，她是我姐妹，她是我的什么表妹或者是什么什么的，对我是这样想的。这次给什么啊？一个都不想要，完全不想要。OK， 然后我们来把这个地方设一个标记点，也就是叉叉。哦，不对，按错啊，随便。再一次，叉叉储存。这边表示我们已经打。我刚刚是挖掘速度有变快啊。啊，对哦，有效率 IV。哇哦，
这个地方真的快要被我拆了，我真的觉得我好猛啊！天哪，我现在整个就是一个那个神器，那个很厉害的那种功能全部都打开了的感觉。我们现在来去挑战那个打网球，怎么后面还有一间？你是他亲戚吧？你隔壁那是你表妹还是你妈还是你的谁？反正也、就是啊，天哪，二表姐，那、怎么表姐或者是表兄妹？他被那个。那来自地球的那个小王八蛋那个被打死了这样子，然后他们就回部禀报，他们就回去报告说啊天哪，他谁谁谁又挂了这样子啊，可恶啊，我现在派谁去这样，简直是哎、入口嘞，我刚转了一圈怎么没入口 ？Hello， 哦来这个太阳神嗨，他在看哪里啊 ？Hello， 我在这儿，刚刚，哈。我来帮你终结这个邪恶之物啊！我们要来打网球咯，可以吗？可以哈，好。能进入房间，你一定肯定有一个灵魂。然后这是最后警告，现在离开或准备化为灰烬。闭嘴 ！Play one， 快点。OK， 好，他来了。嘟比嘟比嘟，我这个可以直接挖开吗？不行啊，太坏了。然后快点弹出你的小白球。我现在的移动速度很快，不担心，不担心啊！来。我觉得我可以，对，我可以站在这边的角落，然后等待他发球。Ouch！ 来了，嘿，高速移动，让他弹一下。哎，对，啊，哎呀，手贱，乱来，没挥到，再一次。我可以用这个攻击他吗？嘿，哎、欸，你这样真的很，他会撞爆东西吗？好像会，又好像不会。我是在想他会不会撞到东西啊，就想拿东西把它挡住，不要让它乱飘，但是看起来好像不会的样子。这个符文其实我不知道那个符文对他来讲有没有效果哎、欸。嘿呀，召唤小弟，射坏你的小弟。为什么你小弟撑得住我的攻击啊？怎么可能？来呀、啊，我不怕你，你看起来很弱，而且你伤不了，你很邪恶。Ouch。没关系啊，你就去用白球赏我脸啊！对啊，你就继续啊，快点啊，哈，继续啊，你继续 啊！不要靠近我，你的下半身好可怕哦，吓死我了！啊哒，会痛是不是啊？啊 ，OK， 快点！我觉得太阳神应该是我没有猜错，他确实就是掉那个不死鸟的系列的东西，但是应该还有其他法宝，我记得没错，他应该除了不死鸟的系列，应该还有别的。他其实就，哎，可恶！你这边飘了越来越远，真的是，可以吧？哎呀，没接到，快！来！我真的很不会抓时间哎、欸，天哪！哦，可是我现实羽球是很厉害的，真的，相信我，各位。哦，很烦哎、欸，不好用。拜托你靠近一点点好不好？对啦，哦哟，你很那个哎、欸，哦，真的很讨厌跟你浪费时间在这边打羽球，我觉得我下次一定要，觉得好像移动速度也没有帮到太多效果，就很难追踪他啊。对啊，超难追踪的，天啊，超级难，还要预判他的距离，这是我玩过最难玩的，哦呦，中了！他也是一个白目。OK， 我用不行，伤不了他，这个伤不了他，完全不行，完全不行。来呀、啊，来呀、啊！呀，没回到。呀、yeah! ，再来呀、啊，再来呀、啊。OK。再让他撞一次，接球没有中，接球呀！哎呦，我门开了啊！谢谢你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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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 ，open， 看一下不死鸟的鞋子，跟不死鸟胸甲，跟反重力鞋子，跟两个铁泡泡锁链手套，这个应该就是很像。
装饰用而已。对，这种应该都是装饰用。我们把不死鸟的系列收集，它应该是没有绿色字，就不是，感觉就是应该是一般的东西啦。对对对对对。所以由此可得知，我们的 OK， 由此可得知，我们的这个东西叫什么？不死鸟系列确实就是从太阳神出来的。对，那我还不知道眼球，就是那个地下城的眼。哦，不，我看到了，没事，不死鸟系列，我觉得还是慢慢收集好了，因为我觉得那个东西真的是超级难收集的，因为要跟他打羽球，又不能，应该说打网球，然后又不能够好好的，不能好好的攻击，真的是，这样的话就丧失我对枪械的这个热情，真的是，这个模组师都料想到我今天会干嘛了，直接把我的想法直接中断了，真的是太邪恶了。好，今天的实测结果非常成功。目前所有的投射物跟保护确实已经有发挥作用，完全不用担心天堂的所有的攻击，也不用担心他们会怎么样的来攻击我啦，因为我已经无敌了。我们来直接下去给他们 这什么东西？煤炭，这怪物量好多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这样下去的话怎么样？啊！哦，哎呦，可以 ，hold 得住，各位，还可以，各位，大家还听得到我的声音吗？对，没错，他们现在很激烈，对，很激烈。那但是我的装备目前还能 hold 得住，对我还我想要走了，我想要走了，实测结果可以撑个三分钟没有问题。好像可以撑个十秒吧，可以，好凶哦，可以啦，这个实测结果 OK， 我认同这个装备，这样的实测方法超级暴力的，要不然其实应该之前的装应该是 hold 不了啦，应该一下下就直接爆掉了，对，这个装至少还可以在下面撑个十秒 OK 啦，我称它叫做 C876 装 OK 好不好？好了，那么就这样，感谢收看，我们下回再见，拜拜。